为什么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？这种预感越来越近了。啊！我下面着火了！我下面着火了！我下面火了！昨天我从山洞里出来之后，忽然感觉到我肩上的担子越来越重了。继上次老婆丢了之后，我的儿子也丢了。好个屁好！给人当儿子当了20多年，好不容易当了回爸爸，儿子说没就没了，这好吗？真他妈的好！这不好。所以我奉劝现在的年轻人，胆子大一点，不要放过任何一个当爸爸的机会。你懂我意思吗？我向你敬礼，森路。很快啊，我就遇到了几个年轻人，这几个家伙想置我于死地，但是他们大意了。我可是看过《火影忍者》的男人。卡登，口口就拿起字。卡登，口卡米 ，kick， 击掏、物流，这些野人的尸体其实还有大用处，我们千万不要浪费了。可以就地火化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烧出一些骨头，把另一具也一块烧了。可以了，把骨头剪一下。啊！我下面着火了！我下面着火了！我下面火了！6根骨头外加3匹布，就可以做出一个套袖，套在胳膊上，这样撕野人的时候就不会弄脏我的胳膊了。Nice。接下来我想找个地方建个家，安顿下来。哇！是变异，这个家伙速度很快，很快啊！他说他是乱跑的，他可不是乱跑的，还带了一个啦啦队儿。表哥，我出来了哇！表妹，欺负吗？表妹，不要乱跑，表妹，让我好好考考你。坏了，没有发胶了。今天给表哥唱首歌。你的背叛已经伤了我太深。嘿，我这是否应不应该太认真？嚯！也许你以后好腿会改变事情，但我已决定必须离开你。I miss you, I miss you。表妹，你是妖，我是人，我们俩注定不能在一起，就让我送你最后一程吧。是我大意了，被表妹踹了一脚，我现在已经没血了，我得先回一下血。血回的差不多了，来个了结吧。3、2、1 ，OK， 现在表妹已经解决了，我想我得办点正事了。我想找个地方建个家，但是需要大量的木材，可是我又不想出力，这可怎么办好呢？哎，很对，砍得细一些啊，砍得细一些。哦呦，这怎么回事？龙卷风来了吗？嘿，吼！差不多了，这么多木头够我用一会儿了。但是这个家伙还在跟着我，我想我得卸磨杀驴了。我用骨头升级了一下我的长矛，然后便和变异展开了一场殊死搏斗。嘿 ，nice， 插中了，然后捡起来再插，嘿，哎，这个时候不要急，先绕到后面去，然后把长矛捡起来再插，啊，捡错了。嘿，这个时候再去捡长矛就有点危险了，所以速度一定要快。后撤啊，被打了一下，这是卖个破绽，然后再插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学到没有？啊，すごい。OK， 接下来就是选址了。上一次我把家安在了树上，所以这一次我决定把家安在海里，因为我从小就有一个梦想，就是做海上的王。俺也一样。OK， 上去把木头运下来。哎，我上不去了，我跳不上去了。这个地方下去容易，上来难。哎，上来了。哎，我不信了，我今天跳不上去，我。啊，这不就上来了吗？看来我得先修一个滑索。这样一次只能扛2根木头，实在太慢了，所以我做了一辆小推车。都看到这里了，肯定是忠粉了吧？要可下次一定不过分吧？Nice， 终于完工了，试一下。为什么我飞了起来？我不是应该滑下去吗？